大家好，我现在来教学丙级网页设计题组1。先开启 Front Page， 我这边点这个开启网站，空白网站，打上你要的档名，在这个资料夹里面先新增几个资料夹。主要是这几个，然后把我们要用的东西拉进来。图片拉到 Images， 这个文字档，然后这里 Web12， 音乐档，然后 Music， 这样就好了。Homepage 这边新增3个空白网页。这样前面主要步骤就先完成了，然后下一个新增一个新网页，选择框架页，横幅和目录，然后把左边这个拉进来 ，TIT 留意在上面，这里是 NENU，NIN， 然后点选 TIT 留意框架页，选择框架内容，名称修改，然后高度是69像素。69，这边是 NENU， 这边宽度选择30，选百分比，30%，这不需要修改。上面这个网页内容 ，TIT 这个框架页选择右键网页内容，上面一则边界均为0像素。背景颜色 F8 FB91， FB91， 然后插入图片0101，直接拉进来，点2下，编辑图片内容，替代文字。然后这边不做修改，这样就好。对齐方式这边改成置中，好，确定。旁边打国第3社团网站，这边字型要修改，右键字型4，然后颜色是蓝色。然后他说开启网页需动态效果呈现，所以这边编辑，这边检视
找一下，检视这边工具页 DHTML 效果，点开来，然后就会出现这个东西，然后选择载入网页，因为他说当开启网页时需以动态效果呈现，所以要选载入网页，不能更改，一定要载入网页，然后这边都可以看自己，都这样设定，然后至终，那上面这边就完成了，好，到这边。背景颜色修改，背景颜色是手残按错，然后这边新增表格，插入表格6列一栏。框线零像素，这种，然后这表格内容还有那个表格内容有背景颜色，好，然后这个表格这样就好，然后先把我表格选起来，点自动。然后这时候要开 Photo Impact 制作图片。我们先档案，开新档案，开信箱，白色，使用者自定150/60像素，确定。然后选择这个 T， 点一下，开打字，社团介绍。好，这边字体。规定固定标楷体，然后黑色，然后大小我是选32啊，就是32刚刚好，把它拉到差不多的位置，这样。然后接下来用这个点着选择线性渐层填充工具，然后颜色按照书上的改项，颜色改项，好，改完之后。然后有时候要这样子，选择这个挑选工具，然后点一下这个，不要让点一下这个白色地方，好，再回来，拉不太好，这样好，我们档案另存新档0，然后存在记得 JPEG 哈。01054，好，然后点这里 F5重新整理，啊，0105出来了，拉进来，自他介绍，好，以下先打上字，吉他社，棒球社，舞蹈社，童军社，联络我们，然后联络我们选择超链接，然后选择电子邮件地址。然后这边电子地址打上这串，好，确定。吉他社超链接，现存档案或移位置，然后选择我们刚刚在洗草建立的网页资料夹 ，Webster Images， 不是 Images，GUITA， 然后选择这个 History 历史目标框架，这边要设定很重要，选择 AIN。然后这边字的颜色要修改一下，它颜色我们选择1.FF00，好，这样子。好，再点两下，一般替代文字。国立玉山高中社团介绍。表格下方输文字，最更新日期。
好，这边记得选择当日西元年月日哈之中。那我们自行修改一下颜色，这个是蓝色。这样就好。这边网页内容、背景图片、浏览，我们一样到我们刚刚建议的网页资料夹，选择0103这张设为背景图片，然后接下来做影像合成，影像合成回到 Photo Impact， 这可以关掉，开启旧档，开02个04。点选这个魔术版工具，点它背景，按点了之后 delete， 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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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delete， 差不多的时候，再点到的时候，它点起来感觉像全部选取背景一样，然后按右键改修选取部分，就变成选他人了。我把人拿过来，然后我们稍微调整一下位置。好，档案另存新档0106。是，好，Photo Impact 就可以关掉了，没有用到了。好，这边 F0106，等一下，这边先插入表格，两列一栏，框线零像素，选错了，应该是一列两栏的，框线零像素。然后把0106拉到这里来，然后点两下，始终保持比例勾掉，指定大小改成100跟126，这样保持比例要勾掉，替代文字校长日照。然后我们这样子。大概这样子，然后这表格都自重，这个好，然后这边开始打字，好，打完过后呢，选起来字型，大小是3，然后粗斜体，然后色彩是 FF00FF， 然后标楷体，这样套用确定，这边就完成了。然后在这边插入水平线，点两下更改水平线的内容，高度是5，然后色彩选择蓝色，然后在水平线下面打上网页设计及维护，打上你自己的名字。好，我们这边置中。右键选择字型，然后修改一下它的色彩，也是蓝色。然后这边的大小只有2，然后它只有斜体而已，而且要加底线。好，套用确定，这样子，这个就这边就完成了。这样看起来，只是我萤幕解析度比较大，所以看起来有点奇怪。
实际上缩小之后看起来是一模一样的，完美。然后还有这边，这地方没有做到，这里要动态效果，我们滑鼠移过，设定格式，哎呀，滑鼠移过。烦死我了！滑鼠移过，设定格式，选择框线。如果我们跟其他色都要，然后我都选择外图，啊，一样。滑鼠移过，设定格式，选择框线，外图。好，基本上这边就到这里。然后这边我们先按储存。然后这边储存位置要记得，不要在我网站这边，记得重新选择西潮，自己 Web 20这里，好，变更标题，国立玉山高中社团介绍网站，按确定，改名成 index， 储存，关掉，好，这样就储存完毕了，看到这个。好，然后再编辑这个吉他社的网页，点两下，它就跑出来在这边，在这个网页内容空白的。好，我们网页内容先修改一下，背景图片0103，然后这个背景声音在这里，西场这里，这边主要改这两个。其实每个都是这样改，所以我会习惯先改完，都开好先改完，是把它改完，确定。好，这3个都改完了，然后打上其他设施，这边一样字型要改一下，4，然后标楷体，然后字体要红色颜色，水平自动对齐，并且载入网页，弹入，这样有动态效果哦。然后这边一样，我也是一起做，它社交学内容。标楷体，一样之中载入网页，弹入，哦，然后这边要稍微注意一下，教学内容打错了，调看一下 ，ENT 是近期活动广告，这个是下一个。这删掉。都是一样的东西，那这边一定要再 run 一会比较好，再 run 一好，对啊。然后这个前两个这个是一样的，然后右边最后一个这个教学内容这个颜色要改一下，这个颜色。不知道为什么这个颜色特别不一样，很是陷阱。这样子，好，然后回到这里，然后文字箱制作一个1列3表格，那就插入表格吧，1列3栏，1列3栏之中，框线一样是0，这样。然后打上回社团介绍首页，在表格第1列第1栏。
好，打完之后呢，表格3个自重圈起来，自动好，然后每个都要超连接。回到介首页，超连接就是到 index 这边，然后记得一定要目标框架选择 top， 这很重要 ，top。好，近期活动公告就连接到 EVENT 这里 ，EVENT 目标框架选择 NAIN。挑选内容，里头 EAING 一样 NAIN， 这框架一样设定到。好，然后打开这0101 TSD 点2下，复制起来，贴上，然后右键自行修改颜色，红色标开，大小3，好 OK。这样，这边就完成了，然后我要先存档，然后下一个，这边也是一样，一列3栏表格，一列3栏，框线影像数也是，其实都前面2行2个都一样的，翻，好一样，表格3个。这种表格3个这种，好，回设置要首页，这边贴一下，用复制的方式会快很多，不用重做一次，大同小异。这边手动，这边用手动打一下吉他设时。然后这边超连接，这边超连接连接到 history 这里，目标框架一样是一定要 NAIN， 这个非常注意一下。吉他社教学内容，这个用复制的。吉他社设施，复制过来。吉他设进去。好，这边3个选起来。好，近期活动公告这边再更改一下。下面只是做一列3栏表格，不是一列3栏啊，看一下，一列4栏啊，一列4栏，一样框线是0像素。好，这里开启01、02这个文字档，好，把这日期9月16日，日期9月16日复制上去。复制到空白键，这日期不用复制啊，复制那个这种12月这样就好了。然后日期4个复制上去，好，这个超连接等一下再用，先这样。然后他说空格空白段落，按一下 Enter， 好，那就在这里。插入表格，做一个5列2栏表格。在教人，框线是0像素，然后水平自动对齐。看一下，好像自动有就好，然后回到这里，把它复制上去。近期活动，把它贴上去。
后这边2到5栏要 top， 使其能够回到那个网页最上方。这边把它自重一下，然后把这个选起来，把它反败 ，Ctrl 加 G 快捷键，然后书签按确定，然后加入书签，然后 top 超连接，这份文件中的位置，其他跟机器活动公告确定，这样点这它就会回到最上面。然后这个东西我们也不做是字的，用复制的。然后开始改这个颜色，这边要改颜色，看一下这个要不要改。这个都也要不要开题？那我就先一起改，标楷体。好，大小3，好这样，然后每个颜色是不一样的。近期活动颜色是。然后这边就照着改颜色，照着改颜色之后，最后一个色彩好像是黑色哈，所以其实可以不用改啊，你最后一个颜色它本来就黑色了。好，然后这边再加入书签，这边 Ctrl 加 G， 快速加入书签按确定，4个都把它加入，然后这里有，然后这里超连接，9月16日就这里。这样子，制片就好了，然后存档。好，换这个。然后这边把0102关掉，换开0103。这边选择繁体中文，确定。基础原理先复制起来。然后这边他说制作成按钮，按钮中间还需有空白分隔，啊，这边插入。微博元件互动式按钮。然后我们可以稍微大一点，200这样 ，OK 的200。还有基础原理好，然后再把这个按钮复制起来，整个按钮复制起来，然后贴上。然后再逐一修改文字。啊，这样背一下。基础原理常用之吉他技巧、音程介绍以及音程表内容。常用吉他技巧。少打一个值，干脆复制也是比较快啊。少的就用打的，多的就用复制，一次用2个。CAPO 的用法。
转微负荷。哎呦，打错了，没差，等一下再改。打板跟调音法，还有吉他的保养啊。如何转调？有按到。如何转调练习指法？哦，这样子就好了，按储存。然后这边记得那个资料加到 images 哦 ，images， 因为这是图片档，图片档要存在 images， 图片都要拉在 images 里面，好按确定，这样子。好，这样子我就把它关掉。好，然后我们开看，起草，这边 index 看 HP 后的，然后这边要弹入，看到弹入啊。看好了，吉他社。不知道为什么有时候浏览器会有点问题。在 Google 开看好了。有没有看到？9月16日，根本没有查，没有，那是因为网页太大，它可以一直看到全部，所以它根本不会动，这样子它就会动。好，好，月1日，它不会回去，它不会回去。啊。电子邮件，不知道怎么点不出来。实际上是有设置的，可以看到。手机加电脑不知道怎么这么多 bug， 像那个替代图片也没有出来，看一下。明就替代文字，衣柜却没出来。学校的电脑会比较正常一点，学校电脑会比较正常一点，还没有出来。这个明明就有。我这边还是要修改一下，等一下。是设定框线的，要出来。人家是关心那个是电脑问题。实际上该设定都有设定了。好，这样子，大概就这样子。看到那个就弹出来，弹出来，弹出来 ，OK， 好，到这里。